北部地区昨一时是无风无雨，不过早暗就开始上大雨啊。新北水丰24点钟内雨量已经超过600毫米，发布一级淹水警戒。水丰车头附近昨暝拢淹起来，水是淹去徛家厝内底。另外，水丰高港4棵围仔的山架有石头连落来，加在无人受伤。 是记者现在伫咧新北市瑞丰往市区的深澳溪路，即摆会使看到，因为大水雨的关系咧，边仔即个田寮溪的水是已经涨到要甲车路共款遐尼啊悬。因若伫咧另外一边咧，即个为山坡地顶悬流落来，即个排水沟啊流落来的偌个摩仔水，也已经拢积水到车路顶悬，会使讲是非常惊人。 车路拢积水，甘偌个摩仔的水四界淹，民众乌多摆过样，只好雨大雨压塞车。24点钟内，新北市瑞丰累积雨量到中昼已经605毫米，全台上济，是一级淹水警戒区域。行到市区瑞丰车头后站的徛街甲店头无用咧扫水，因为拜三暗水淹入去，店头街无奈器材拢歹了了。哦，啊，物件唔拢歹去啊？ 弄拍了了，啊，潮损是偌济？我来去讲，几多多啊？在晚上9点到10点的部分啦，其实瑞芳区是我们全国雨量最大，达到大豪雨的等级。那这一些水其实宣泄不起之后，其实就造成部分的积淹水。那其实它水也很快就退了，民众的一些家园的部分啦，我们就请我们国军还有清洁队的部分来尽速赶快来复原。 另外，瑞丰高港后壁甲铁基路中央的瑞丰街，透早晚6点有土石放落来。新北市长侯友宜也到现场了解状况。记者即摆伫咧新北市瑞丰高港附近的车路，会使看到，因为大风大雨的关系咧，即个山坡地顶悬的土石，也搁有即寡插头拢已经出落来到车路顶悬。即摆现场也已经有怪手即寡大型机具来现场来协助清理。 边坡含水量这几天已经达到一定非常饱和的状况。瑞安高工后面的教室，因为离边坡很近，所以明天如果真的要上课，为了孩子们的安全，那上课的地点对瑞安高工的学生来说，一定要把这些边坡的教室移到其他的地方去上课。水泵灾情严重，加在无造成伤亡。 目前消防军警人力正在协助抢修，估计过昼就通恢复通行。侯友宜呼吁民众，风台大风大雨，尤其东北角地区更加危险，民众就要踮厝内确保安全。记者龚立旭凯新北报道。